不了解自己老婆，不了解自己的孩子，很多人就在迷茫当中丢失了很多身外之物和你的 feeling 感情。我说一个小笑话，说有一个人，男的最近起来，早上起床看到枕头上总是每天晚上总有一些头发在枕头上，于是呢，他在网上呢查了一下怎么样治疗脱发。正在查的时候呢，他老婆看见了，看见之后就跟他说：“哎，查什么查？你应该先检查一下怎么样治疗你的打呼噜。”我打呼噜跟脱头发有什么关系啊？你不打呼噜，你吵我的话，我揪你头发干嘛？头发都是被他老婆揪下来的，所以记住啊。男人如果头发少，不一定是脱发。